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欢迎来到圣经加油站，阅读神的话，抓住属于你的幸福。今天呢，我们来到创世纪第14章，五王跟四王的战争，一起来阅读我今天挑选的经文，在14章的18节到20节。又有撒冷王麦基洗德带着饼和酒出来迎接，他是至高上帝的祭司，他为亚伯兰祝福说，愿天地的主至高的上帝赐福亚伯兰，至高的上帝把敌人交在你手里是应当称颂的。亚伯兰就把所得的拿出十分之一来给麦基洗德。我为今天定的主题是进入盟约的祝福。撒冷是耶路撒冷的简称，意思就是和平。那麦基洗德这个名字呢，是公义的王。那在亚伯兰的这个时代呢，他是耶路撒冷的王兼祭司。在古时候呢，非以色列的社会，国王经常会兼着祭司的职务。那麦基洗德呢，是耶路撒冷的君王和祭司，身兼两职。在诗篇的110篇指出，弥赛亚主耶稣不但是君王，也按麦基洗德的等次永远为祭司。希伯来书进一步的解释，麦基洗德的等次远超过亚伦的等次。那主耶稣就是弥赛亚，既按着麦基洗德等次做祭司。那撒冷王麦基洗德呢，带着饼和酒出来迎接这个亚伯兰。我想这种情况看起来，亚伯兰跟麦基洗德是在一起的吃饭，然后享受这些筵宴，好像也是提供这个亚伯兰打赢战争，为这个亚伯兰的军队吃喝慰劳。但是呢，也好像表示两者之间呢达成了一个和平的协议。因为呢，古时候在赫人的条约里面有提到，打仗时供应盟友食物等等的一些比较小的有一些细碎的事项。那麦基洗德呢，急切的要和这个有战绩可夸的这个亚伯兰呢建立和好关系。亚伯兰的回应呢，则是献上了十分之一表示降服，间接的承认了麦基洗德的地位。在18节到20节当中，我看见撒冷王麦基洗德主动的邀约，还有亚伯兰十分之一的献上，双方从此缔结了一个盟约。这个十分之一在当时原来是人们为了供养圣殿或是神殿服事的人自发的拿出自己家产或出产的十分之一上交的一种税金，是一种非条文的制度。那也广泛的被使用在散族文化圈以外。在这段经文当中，亚伯兰就把所有的战利品拿出十分之一来给麦基洗德，献上这些礼物的目的是感谢神赐给他们战争的胜利，同时也为了神的祭司在撒冷提供给他们避难所而献上的感谢。从12章到14章呢，我看见了亚伯兰听神的话，敬畏神，离开原来的舒适圈，要进入到指定的地方。那很有趣的呢，是南下到了埃及，领到了埃及给的丰厚的资源呢，又回到了现在的希伯伦，并且透过了打仗将罗德救回，然后更进一步的到神的祭司的面前，用十分之一的行动向神的祭司麦基洗德表明结盟的心意，进入了盟约的祝福。从后面的15章开始与神盟约的旅程，从亚伯兰变成亚伯拉罕，神要叫亚伯兰的名为大，因此给了亚伯拉罕的名多国之父。我思想亚伯兰敬畏神，天天跟神祷告沟通，才没有漏掉神要给亚伯兰的祝福，这也是我要学习的。那在今天的经文当中，我有几个词或者说是画面，我们可以昼夜来思想一下。第一个就是麦基洗德用饼和酒的邀请，第二个是十分之一的回应行动，
第三个是缔结盟约。我们回想，我有接受过耶稣结盟的邀请吗？我愿意用什么样的行动来回应耶稣的邀约呢？我愿意跟耶稣结盟受神祝福吗？我是否已经进入到耶稣的避难所了，却没有发现，漏掉了神天天要加给我的祝福？好，我们来回答五个问题。第一个需要守的诫命就是与神结盟，那有什么应许呢？就是进入神的祝福。那有什么可以避免的罪？就是不知道或者是漏掉了祝福，不小心掉入的罪中。那生活当中的应用就是从圣经神的话多多的认识神，每天坚定的祷告，跟神对话，等候神，别让自己忽略了神每次的邀请。对上帝有什么认识呢？就是神先爱了我们，主动与我们立约。好，那我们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耶稣，感谢你降卑自己，成了肉身来到世上，成了我们跟神中间的粘着剂，让我们可以透过你跟阿爸父祷告，让罪不会拦阻我跟天父的沟通。宝血所立的新约，让我可以从被定罪的痛苦当中得到第二次改正的机会。耶稣帮助我可以像亚伯拉罕一样，每天跟神祷告，等候神回应，并且都能够坚定地做这些事，不漏掉阿爸父要给我的祝福。感谢耶稣，祷告靠着耶稣的名，阿门。